哇，妹妹好厉害哦！是把那个桌上的东西全部拿走，然后拿一支羽毛球拍，然后说这样在做什么？划船啦！哎呀。然后呢，有一只在弄。哎呀，你要去哪里呀？我要去summer camp。哦，要去要去 summer camp。哦。我要去summer camp。哦，这样子哦。跟老师唱歌啊，跳舞啊。哦，跟老师唱歌跳舞，要坐船哦。还要讲故事啊。还要讲故事哦。还有跳舞啊。哦。还有帮我穿衣服的练习那个芭蕾舞，穿那个很漂亮的衣服啊。哦，这样子哦，哦，哇，这个桌子真跟船还有点像呢，哈。嗯，椭圆形的。你看。对呀。你看我这个。很酷啊，哎呀。那只来划船也很像哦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哇，创意呢？还没创意呢？你怎么知道要这样来划船？等哥哥在后面的时候。哦，是啊。等哥哥坐后面跟你一起划哈。对啊。好啊。超级可爱的。还是站着可以吗？可以啊，你试试看啊。但是弄不到这个，我就不能呢。我不能了哈，要坐着才能滑。啊，你要边走边唱歌啊，好累啊。还可以下去水里面了。对啊。那个水就很浅了。没关系啊，我会。